订阅本频道，长期更新明星资讯。你要永远相信湖南卫视，总能把每个艺人的尴尬瞬间巧妙地展现在观众面前。今年的乘风2025首次将见面场地和舞台秀设置在了户外，可能是觉得以大海为背景更加的辽阔有创意，可是却完全忽略了姐姐们的防晒和脱妆问题。又因为大部分姐姐大都穿着裙装，于是大风中出现了各种凌乱现场。比如在靠前出来的曹颖，作为上一代的湖南卫视当家花旦，在这次乘风2025中竟然表现得最尴尬。主要是镜头下的曹颖这妆容也太怪异了，双眼皮显得很不自然，在曹颖的提示下，倪虹洁都没认出她，着实太尴尬。想想曹颖在1993年世界妇女大会在中国召开，中央电视台办了个节目叫《半边天》，她是主持人，我当时看到了她，惊为天人。怎么有这么青春灵动、活泼又漂亮的女孩子啊？是很多人的白月光，只是多年未变，曹颖面相都变了。对比如今43岁自然老去的谢娜，让观众都感慨，巅峰时消失的曹颖，如今在海风中相见，已经不复当年。两相对比，无疑成就了谢娜。曹颖后面，让人刮目相看的还有陈德容。陈德容和曹颖差不多都50岁了。她本来就长得很美，但是不知为何，这次面对她的镜头好像不稳定发挥，有时候美若天仙，有时候又顶着俩大眼袋。这次浪姐的美颜是不是太不仔细了？年纪小的姐姐这次也没逃脱大风中的吊装状态，比如那个演新《红楼梦》的蒋梦婕，一度被公众誉为娱乐圈皮肤状态最好的女明星，皮肤都用通透明亮来形容了。这次蒋梦婕登上浪姐的舞台，她的人脉圈都上热搜了，真的好广。杨洋、林允、方逸伦、朱正廷、宣璐、徐璐、李纯等都纷纷来支持蒋梦婕。可是看看她在镜头下的状态，人家也才35岁，好不容易上个浪姐，你看看这妆花的，这是一点都没给人家修图啊？还是大风中图不好修啊？对面的吴宣仪咋皮肤这么好呢？机灵点的何鸿燊都开始现场补妆了，可见当时的状态有多混乱。可能也不能怪海风，怪就怪在这次乘风2025来了好几个活宝，比如李佳琦，好像在哪都笑得没心没肺的，丝毫不注意表情管理。还有喜剧大赛过来的管乐和小婉，这俩不愧是说喜剧的，句句都是金句啊，在姐姐中完全都是人来疯的状态。看见外国姐姐竟然让人家摸摸她俩的头，瞧见香港来的邓萃雯的表情了吗？她一直站得离人群远远的，始终是一种观察的姿态。正如他说的那样，这届的姐姐专业领域有很大的不同，有拍视频的旅行博主房琪，有模特，有唱跳歌手，还有泰国热门影后，能无缝融入这些人的，可能也只有谢娜和黄晓明了吧。这次黄晓明没能来到现场，可是却比现场的姐姐妆容还狼狈，可能今年的浪姐在努力追求真实吧。这届浪姐谁最让你惊喜？来讨论一下吧。节目最后，希望小伙伴们订阅本频道，谢谢大家。